其实剧场或是说我们说艺术表演形式真的都是走在现实生活的很前面，嗯，他们去讨论到很多这个社会不敢讨论的，是或者是不想讨论的议题，嗯，尤其是像比如说像同志议题，虽然台湾在如今现在的社会还是会有人对多元成家可能不是这么的赞成。对，那其实很有趣的是这个戏我们去年十一二月在国家戏剧院演出的时候刚好是多元成家的游行，嗯，所以很有趣的很多观众后来在我们的脸书回应都是就是很有趣，就是场内演的戏也看到这个所谓的纳粹对同志的迫害，是外面的多元成家里面然后大家两派的看法的那种激烈的争议，所以其实你看过了将近六十年了，嗯，这件事情还是对于同志或对于台湾一些比较所谓的弱势团体的一些所谓的照顾或者尊重，我觉得我们还是有很长的路要去学习。真的，我们希望台湾可以走上一个越来越，开放的，对大家是更保持更开阔的心胸的一个社会，就尊重多元嘛。对，嗯，好，其实呢，台南人的春天戏水还有很多精彩的作品，我们也请老师跟我们介绍《游泳池美水》。好，《浪迹天涯》跟《游泳池美水》都是我们剧团2012年开始规划的一个叫做欧美当代经典的一个系列演出。那这个系列演出的作品，我们在挑选的原则上面，就是它在写作形式上面必须要很有实验性，很特别，就是我们从来没有看过的。或者另外一个东西，就是它所讨论的、所探讨的议题，都是一些比较尖锐的一些社会或者是人的议题这样子，所以在挑选剧本原则上是这样。对，所以《游泳池美水》其实它在谈的是一种所谓的艺术创作跟道德良心之间的一种拉扯的一个关系这样子。那所以这个剧本，其实我第一次读的时候就觉得剧作家真的很厉害，就是他真的颠覆了一些我们对于传统戏剧写作的方式，因为传统戏剧写作都会有场景，然后时间，然后角色，然后角色 A 说什么，角色 B 说什么这些东西。但是如果你去读《游泳池美水》这个剧本的时候，你会发现，天哪，完全没有这些东西。所以他是怎么写的呢？就是一篇诗，一篇很长很长的诗。所以他也没有分景，他也没有告诉你场景是什么，他也没有告诉你角色是什么，所以你拿到这个东西有点像拿到一个谜语，然后你开始做一个导演或做演员，然后你开始要去破解谜题，这样子。所以这个戏过去在国外演出，有人用两个人演，也有人用四个人演，也有人用十个人演。那这次我们的导演廖若涵是我们驻团的导演，非常优秀的一个台湾新锐的女导演，因为她作品都非常的暴力，都非常的黑暗这样子。然后他这次挑战这个剧本一样，就是也用了很多，特别是声音声响这件事情，来不断的鼓动观众，让观众在80分钟里面都处在一种非常不安的状态下面。老师，我们先解释一下《游泳池美水》这个文本它的故事好了，因为你刚刚讲到挑战到艺术家对于创作跟道德之间的两难，听起来也是一个很戏剧化的故事。对，因为其实因为刚刚就我刚刚说，刚刚这个文本它的写作方式已经不是传统写作方式，对，所以我们只能从这一首诗里面知道大概发生是什么事情，因为你不知道这些角色是谁，但我们只能隐约知道说里面有一个人，有一个艺术家，然后他用了他的好朋友，因为他的这个好朋友得了艾滋，然后这个他从发病到死亡的过程里面，在医院治疗的过程里面，他所用的针筒、所用的所有的器皿或他的保险套等等，他就偷了这些东西，收集了这些东西，然后把他们变成一个展览作品，然后没想到这个作品就很爆红，所以就让这个艺术家就一系成名，然后开始就有很多的，他就有经纪人，然后他有赚了很多的钱，然后他就开始住很好的别墅，然后有健身教练，有厨师，有等等等等这样子。所以是这个人他剥削了他的朋友的生病这件事，对，他利用他朋友大红，对对对。然后那他们在一起的那一群艺术家们看到他做这个行为的时候都很不耻，然后甚至跟他翻脸或骂他是
婊子，等等等等。可是当这个人买了别墅的时候，邀请他们，就有一天他就邀请他们来他的别墅做客，那当然这些艺术家朋友刚开始都一副那样，我不去，打死都不去，我讨厌他，可是最后都被说服了。不管是心里想要去瞧瞧他住的房子，或者是想要干嘛，反正每个人最后都说服了，就到他的别墅去。是。然后，结果他们到了这个别墅之后，就有一种，本来我们都是很穷，然后可是当到这边的时候，你就每天被人家伺候得好好的，然后每天又有这么多的娱乐，这样子，心就动摇了。对，就是你原本在做艺术创作，你想要挖掘社会的黑暗面，帮助一些所谓的弱势团体的这个东西，结果你有一个机会去生在这样的生活里面，你竟然好羡慕啊，这样，对，然后就是有一种完全被资本这个东西，然后后来就有一天晚上，他们就一起去疯狂的，就是做比较疯狂的事情，然后就裸泳，大家准备要去裸泳，结果这个很有钱的这个艺术家就是第一个脱掉身上的衣服，然后纵身跳到游泳池里面去，也没想到当天那个游泳池是没有水的，所以游泳池没水。对，居民的是因为这样来的。对对。然后游泳池没水，然后他就跳下去，所以就是几乎是粉身碎骨，但还好他没有死，但是严重的受伤，所以他们就紧急的把他送到医院去疗养。就是这群本来瞧不起他的朋友们，住了他家之后心开始改变了，对，送他去医院。对，那送他去医院的他大概在医院住了很好多个月，可是这些朋友就三不五时就会去探望他。对，然后就开始每个人有一天就突然都有一种邪念出现了，就是带相机去拍他的状况，比如他现在全身包扎的都像个木乃伊一样，对，所以就开始带相机去拍他，然后每个人都开始做这件事情，然后当天晚上回到他的别墅，就在电脑里面整理这些照片，然后他们就开始在心里面在构思说，怎么样来办一场展览，然后把这些东西作为他们可以成名的一个材料。就是历史重演，对，只是不同的人去做这件事。是，他们做的事情就跟这个有钱的艺术家其实做的事情是一样。是，就没想到这个艺术家就是命很硬，所以有一天他就苏醒了。他醒了。他醒了，然后他也很努力的，就是那种求生的意志很高，所以也很努力的去做康复。对。但是当他发现他的这一群朋友，在他生病疗养的过程里面做了这件事情的时候，他没有责怪他们，他反而很高兴，然后要求他们这一群朋友把照片给他，他要自己来筹备这个展览。然后这一群朋友就很哦，因为他们很哦，某种程度是真的在艺术的鉴赏能力跟 sense 没有比这个朋友高明。就同样的照片在铺排上面，结果这个朋友，这个有钱的人，他铺排出来，他们就觉得天哪，为什么我就是想不到？是这样，那种心生的那种嫉妒，让他们最后决定要把这些照片都删除。那有些照片因为已经洗出来了，所以他们就把这些洗出来的照片也烧毁，这样。所以我做不到的，你也不要想要得到。对。老师，这个作品就你们创作者来看，应该比我们看更有感触，会不会？对啊，就是有时候我们在做创作的时候，就是我们可能会说，那这个 credit 应该是谁的？是，这个是谁想出来的？是谁的？然后如果你真的不是，真的是某人的，那你应该给人家 credit。可有时候艺术创作会有一些争议，就是大家都觉得这是我有想的，为什么都是只有你成名，我没有成名？所以有时候我们在做这个，就看这个作品的时候，就会让我们去思考说，真的就是，就是当你在做艺术创作，跟你的道德良心的这如果有差有拉扯的时候，到底你要怎么样的一个抉择，对，才对得起你自己这样。比如我们这次春天戏水要演8周，总共37场次，几乎是把我们过去几年就一年的所有的场次在这8周全部要完成。对。